吹锣音调凄凉绵长，仿佛是替大自然发出无奈叹息。护藻礁团体召集跨党派政治人物与青年学生代表，在桃园市政府前，除了要求市长郑文灿划设藻礁保护区，还呼吁各党市长候选人签署守护藻礁承诺书。我们的大潭藻礁现在身上穿的那件法律的衣服叫工业用地，这个是要为了后续的开发留后路吗？民进党政府都是一群选前讲好听话，选后不兑现承诺的双标政客。去年四大公投，包括护藻礁、反莱猪公投、绑大选以及重启核四，民进党大获全胜，唯独桃园市同意票都多于不同意票，就怕这股民意在九合一选举中反扑，绿营如履薄冰。不给他们上厕所，不给他们喝水，连生理需求都不给，每天就是这样子宿在椅子上。心爱的宝贝癫痫发作，教保员竟延误送医，导致孩子脑损伤，如今变成植物人。家长团体出面控诉，桃园这家外观美轮美奂的身障特教机构，光今年以来就爆发至少六起虐童争议。家长想当面向市长郑文灿陈情，都因为辅选行程太忙，屡屡吃闭门羹。我们有四组要陈请的家属，你在一个选举场合这么吵闹喧嚣的地方，让我们跟市长请托，这样怎么会是可以清楚的说明呢？所以我希望说，我们桃园市的父母官郑市长可以重视我们家属的陈请。二楼、三楼梁柱都拆掉了，连地板都拆掉了，正在新建，正在违章新建中。这真的是非常危险。拿出实地勘查的照片，桃园市议员提报桃园总图，德标厂商在未经许可下擅自变更设计，把二三楼变夹层，加盖原本不该存在的美食街。选战开打以来，蓝营猛攻桃园豆腐渣工程，包括巴德运动中心、平镇地下停车场坍塌等等，希望中间选民对切身相关建设议题做出表态。很高兴我们推出的政见得到了中间选民的支持，也让民进党不得不跟进。包括最近大家也看到桃园市的一些工程有一些疏失，我相信中间选民是会觉得说，桃园市应该要政党轮替的。说中间选民在现阶段桃园的选战氛围之中呢，该表态都已经表态了，只剩下什么？只剩下未决定者嘛，或是那个小党哦，愿变弃保。就是对于这个张善政阵营来讲啊，有没有办法延续呢？这个反民进党把郑运鹏跟赖香伶的票全部吃掉，这可能是他现在当务之急啊。护国群山顾台湾，桃竹竹苗拼未来。桃竹竹苗候选人携手推出区域治理共同政见，宣示将设半导体政策平台，成立招商单一窗口，解决五缺问题。民进党桃园市长候选人郑运鹏认为，争取台积电落脚桃园和1200元月票政策，都让中间选民相当振奋。看起来他的选举上面的安排跟行程啊，就是国民党的基本盘而已。所以对他的选举来说，可能认为他相对轻松，所以会让大家认为好像他的安排比较没有像我一样三个月1000多场这么的紧凑。桃园选情拉锯，蓝绿大咖拉拉队全员出动，除了巩固基本盘，就看谁能拉拢中间选民的心。 TVBS 新闻陈佑翔、戴元丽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